提升阅读风气，台中家商在108年通过教育部社区共读镇计划补助，投注280万元来改善成就摆设跟传统的阅读环境，以阅读方舟为主题，利用灯光跟原木色调来设计多元的阅读空间跟吧台，不但整个环境是媲美成品，还放上了学生的城市速写作品，让社区共读镇是充满浓浓的人文气息。学生在图书馆里取书阅读，享受安静的阅读时光，读累了放下书本，欣赏其他同学的城市速写作品。多元的阅读空间和吧台，让每位学生一走进来就不想离开图书馆。我以前是一个没有什么去过图书馆的人，但自从图书馆现在变成新的样子之后，我觉得更有读书的气氛，所以我觉得我以后要读书的时候会更喜欢来图书馆。因为我平常也没有很常来图书馆，就上次拍微电影的时候来到这里，就看到哇，全新装潢，所以就觉得好像来这里读书就会变得很有气氛，就是很有感觉，就是让人想要来这里读书。台中家商透过教育部社区共读站计划补助，将老旧图书馆大变身，以阅读方舟为主题，设计出北欧风格的阅读环境，并邀请学生用新图书馆为发想，拍摄微电影来宣传。渐进线就是两条一直靠近的线，但是没有靠近，就很像这故事里面的两个女孩，就是一直在是很友好状况，但是就却没有更进一步的发展。然后也就配合学校很漂亮的图书馆，然后就做一个，然后在里面这样会画面会很好看，然后让他们自己在读书的感觉，就是让学校的读书气氛很好这种感觉。我们这一次的经费获得教育部的补助是280万，那因为经费非常的有限，所以我们做了很多的讨论，那希望整个风格是比较温暖阳光，所以我们的整个色调走的是就是灯光的一个设计，还有透过一些柜子的重新贴皮，让整个环境里面是呈现出一个幸福的氛围。校方表示，用人性化设计改善传统阅读空间，不但大幅提升学生阅读风气，也提供师生更优质的学习场域。记者张伟玲台中采访报道。